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帅狗，愿齐力与你同在。先跟大家讲，这支影片会剧透，因为我想要讨论的是 Marble 他玩了一个很危险的东西。那为了聊这个话题，我会剧透，所以如果是还没看过影片的人呢，不想被剧透的朋友，可以立刻离开。OK， 那我给大家三秒钟啊，三、二、一。这支影片并不是影评哦，它更不是我的心得分享，因为我只想讨论，就是有关于这部电影的 bug， 以及他玩了一个多危险的事情。当然，如果你要问我这部电影好不好看的话，我可以跟你保证，这部电影非常的好看，我觉得它比《复仇者联盟三》还要好看。所以，对，是一部我觉得很神的电影了啦。那当然，它存在的问题我们是可以讨论的，不要因为它是一个很棒的电影就完全忽略它存在的问题。首先呢，我一直想说这部电影它玩了一个很危险的东西，就是时间线啊。如果大家有看过 DC 的漫画，就知道 Barry 每次都毁了时间线。那时间线一旦你玩的不好，就产生平行宇宙或是多元宇宙。对于常在看美漫的朋友呢，相信这种东西你非常的熟悉。所谓的多元宇宙呢，或是平行宇宙，就像你在逛后院一样啊，穿越过去就是了。但是 Marvel 电影宇宙，我没想到它也会走到这一步。而且对于没有在看漫画、只接触电影的观众朋友来说呢，我相信这个东西对你来说会是一个非常烧脑而且非常陌生的话题。这次电影到底产生了什么样的蝴蝶效应或是 bug 呢？我们现在开始一个一个项目解释。因为电影当时时间线呢 ，Thanos 已经把无限宝石给毁了。那复仇者联盟为了救回那些已经死掉化成灰的伙伴，他们必须重新收集无限宝石。这样现代的无限宝石毁，他们就势必得回到过去。所以这边整理的图，各位可以看到，这是他们穿越的时间点。为了拿回无限宝石呢，他们一共分了四个小组，分别是灵魂宝石的组、鹰眼跟黑寡妇，以及纽约站组，就是复仇者联盟一。这个地区无限宝石有三颗啊，心灵宝石、跟空间宝石，就是宇宙魔方，以及时间宝石。第三组就是阿斯加德组，有索尔跟火箭浣熊。然后这个时间点是雷神索尔二的故事，以及星际异攻队第一集的时间点。他们要拿的是力量宝石，行动成员是战争机器跟涅布拉。然后几乎每一组都造成平行宇宙的蝴蝶效应，特别是第二组，他们造成的问题尤其严重。这四个线按照复仇者联盟本来的计划，就是他们完成任务之后会把灵魂宝石还回去，所以让整个时间线恢复正常，不会产生多元宇宙。但他们最终还是失败了。好，第一项灵魂宝石是由鹰眼跟黑寡妇去拿，他们很顺利拿到灵魂宝石，应该是没有产生任何 bug， 因为最后队长会把灵魂宝石拿回去。只是这里比较好笑，就是我们都知道守护灵魂宝石的看门者就是红骷髅，那队长把宝石拿回去的时候，应该会看到红骷髅，这个时候应该画面会非常的尴尬。所以按理来说呢，灵魂宝石这个时间线是不会出现蝴蝶效应的。那第二条时间线就是纽约站了、啊，这条真的特别的乱，而且会影响到这部电影我觉得最严重的一个 bug。那这个 bug 我前面几个时间线的问题聊完再跟大家聊。纽约站这个时间点，纽约同时有三颗无限宝石，分别是心灵宝石，心灵宝石就是权杖啊，洛基拿的权杖，以及宇宙魔方，还有那个古一大师的时间宝石。没错，这部电影会出现古一大师。那小队分别由浩克去找古一拿时间宝石，钢铁人跟蚁人去拿宇宙魔方，然后美国队长去拿心灵宝石，就是权杖。他们这段任务有一个非常严重的失败，就是他们让洛基跑了。复仇者联盟第一节接着就是洛基被索尔带回家，那宇宙魔方跟那个权杖都落到人类手中，但因为神盾局已经被九头蛇入侵了，所以那些东西的话就被拿去玩了嘛。那这部分就变成是钢铁人跟蚁人失败了，他们没有拿走宇宙魔方，宇宙魔方被洛基捡起来，所以洛基逃走了。这已经产生一个蝴蝶效应，代表他们多了一条时间线了，产生一个平行宇宙。为了解决这件事情，队长跟 Tony 呢又回到更早时间点，那个时间点是1970年啊，美国队长基本冷冻时间。他们回到更早的时间去拿另外一颗宇宙魔方，所以这里开始我们最少产生了一个时间线。再来是第三个战场嘛，就是阿斯加德、索尔跟火箭浣熊去拿以太，他们的计划就是去拿真体内的以太。所以说这个时间点就是人生索尔二啊，索尔的妈妈被杀那个时间点。如果当时索尔心软哦，救了他妈妈，就会产生一条时间线。不过从电影角度来看，他妈妈似乎只是隐约知道自己会遭遇不测，但是不知道自己会死，那应该是没有出什么问题。至少我从电影看的话，这条时间线没有出问题，只是索尔拿走了另外一个锤子。刚刚队长拿灵魂宝石去还，同时把喵喵锤拿回去的话，那这个时间线不会出问题。所以按理来说，第三小队没有出现平行宇宙，但第四小队我就爆得很严重，只是他没有第二小队这么乱。第四小队是星际异攻队第一集时间点，就是星爵前面跳舞啊，要去拿力量宝石的时候，最一开始去跳舞那个点。那负责处理这个 case 的就是战争机器跟涅布拉。为什么说这个地方有点乱？就是因为过去的涅布拉，就当时那个时间点，涅布拉似乎跟来自未来的涅布拉产生了连结，所以他看到未来发生的事情。那过去的 Thanos 当然不希望他的计划被毁嘛，所以他知道未来发生了什么事。既然他们知道，就采取对策。
他们抓住了来自未来的涅波拉，然后用他的科技跑到了未来。这代表什么事情？星际异攻队一的时间线没有 Thanos， Thanos 跑到未来了。电影的结局就是 Thanos 被复仇者联盟干掉了，那代表说星际异攻队一的时间线不会有 Thanos， 然后也不会有涅波拉，然后就连葛莫拉都已经留在未来，所以星际异攻队一的时间线就变成它是一个独立的平行宇宙。那从这样整理下来，我们看已经最少产生了两个平行宇宙，所以我们才会说时间线是个很危险的东西。那个 DC 宇宙 Barry 常常玩坏它，所以 Marvel 这次动了时间线，其实是一个非常大胆的决定。OK， 那我说 Marvel 玩了一个很危险的东西的话题，就到此为止啊。另外一个就是 bug 问题，这个问题我们得回溯到第二个项目。我前面说过，队长他会把那个无限宝石还回去，但在结局哦，这最后结局就是队长他还完所有的无限宝石之后，他没有回到电影当下的时间线。他留在应该是1945年，就是队长被冷冻之后的时间点。怎么说？因为电影的最后结局啊，队长回到电影当下的时间线的时候呢，他已经变老人了。然后是猎鹰跟 Bucky 去跟他打招呼，不对， Bucky 被留在原地，一切都是为了跟漫画的梗。OK， 那不重要。就是队长他听 Tony 的劝，他留下来过自己想过的生活，好好过自己的人生。所以按理来说，对不对？按理来说，这是一个未来队长跑到过去，那这里过去又多了一个队长。所以当时1945年的队长是被冷冻的，这个世界会变有两个队长，那另外一个队长在哪？难道他被冷冻了吗？他就是一直被埋在冰层，没有被唤醒。因为我们认识的队长，他回到过去他已经醒了，就不会有人特别去把冷冻的挖出来，除非未来队长很好心说，就我还冻在这里，你们去救他，才有可能同时会有两个队长一起工作嘛。所以最合理的情况就是，未来的队长回到过去之后隐姓埋名，跟 Peggy 过了幸福快乐的生活，然后第二个队长依旧存在，这就变得有点像是 New World 跟 P-World 的超人很乱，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严重的 bug。 因为电影最后的结局看起来还是只有一个队长，而且猎鹰说了一个令人很匪夷所思的一句话，我们完成十面，但是很遗憾是我活在一个没有美国队长的世界。那代表什么？代表猎鹰他从小到大的这段历史，他的成长过程是没有美国队长的。从他讲的话，按理来说是这个样子。那这些年复仇者联盟的任务是谁来执行的？变得非常不合理嘛！你总不可能叫一个那么老年的队长跟着他们一起执行任务吧？如果是老年队长跟他们一起执行任务的话，猎鹰就不会出现这句话了。所以我认为这是一个蛮严重的 bug。当然，这段我们可以把它解读为猎鹰无法想象接下来的生活都没有美国队长，我也没办法想象啊，因为这部分我记得不是特别清楚。所以猎鹰到底是说已经形成没有美国队长的生活，从古至今，还是说接下来的生活没有美国队长？这个有待商榷。当然，我去二刷之后，我会比较确认。当然，有看过电影再点开这支影片的观众呢，有比较清楚的话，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跟大家讨论。那讲到这个 bug 还蛮好笑的，因为在决战的时候，队长的盾牌被Thanos打烂，可是电影的结局的时候，队长直接抽了一张全新的完好的盾牌送给猎鹰，那他是不是就呛了别人的盾牌？所以我认为这段是一个很严重的 bug。那因为不管怎样，队长这样回到过去，那就代表一件事情。那个过去的时间点会出现两个队长，这个部分我们可以从第二项，就是 Tony 他们回到纽约站的时候出现两个浩克、两个 Tony、两个队长这种状况来佐证。不管他们从哪个时间点到哪个点，都一定同时存在两个人。所以队长回到1945年，就是自己被冷冻那个时间点时候呢，绝对是有两个队长。那为什么我这么肯定队长他是回到1945年？因为这部电影对于队长最后的刻画就是他跟 Peggy 在跳舞，我非常肯定他是去赴约了。这个结局我觉得非常的美，但是处理的比较草率，我觉得队长的线没有收好。请各位不要误会，我认为《复仇者联盟4》是一部非常好看的电影，罗素兄弟完全知道观众想看什么。真的，你有看过人，我相信你明白我为什么这么说。他完全知道观众想看什么，像队长的屁股，大家想不想看？想，别跟我说你不想。还有海川，你别跟我说你不想看，我相信大家都想看，特别是美国队长二电梯的梗，我相信罗素兄弟知道大家想看什么。所以处理的真的非常的好，这部电影我没什么好吹的啊，很多美队二的彩蛋，大家只要去看留言啊，只要去看那个什么影评，我相信大家对这部片的评价是非常的高的，我也一样，我看的真的很感动，特别是 Tony 跟他爸爸那条线，我直接看到哭出来，很棒。但是必须说他在队长的最后结局的处理不够完美，有很明显的 bug， 这点是蛮可惜的。我在吹这部电影一点啊，我觉得演员非常的卖命，就 Tony 他从宇宙回来的时候骨瘦如柴。这对 Tony 这演员来说是一个很困难的过程，他一定要是节食啊，然后做那个减脂，他才把变成我们后来看的那样。这对一个演员来说是一个很燃烧身体寿命的一个行为。然后索尔全程就是一个胖子，
他为了演这部戏吃得很肥，不过该说他幸福还是牺牲他的色相。有人说是特效，或许吧，我不认为是特效，因为如果是特效，决战应该会变瘦。你要全程挂特效吗？有可能，他后来出席活动都是瘦的，那就有可能是特效。对不起啊，说了我把你抬得太高了。好，没有，OK。所以这些我聊的就是前面四个战场产生的可能是蝴蝶效应，大家可以如果没进场的可以注意一下，如果打算二刷的也可以特别留意一下。帅哥，我这几天就会去二刷，所以我也特别注意这个我有没有看错，有没有搞错。那至于队长的 bug， 因为这个都是我看一次的记忆而已，所以有可能是我记错，欢迎各位理性讨论。我现在这部电影还有其他的 bug 啊，例如就是蚁人的女儿，明明只过了5年，看起来好像过了10年，很多 bug 还有彩蛋都等待各位去发掘。这边我也只能聊我记得的项目。好了，以上就是这次影片的全部内容，希望各位会喜欢。如果喜欢的影片呢，请帮我照顾一下两大魔王，订阅扭个铃铛。如果觉得这影片不错，也请帮我分享给你可能感兴趣的朋友。那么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啦 ，See you！ 我知道大家想看什么，高高飞啊！